快吹奏乐曲配合轻快舞蹈，日本冲绳县立西园高校行进乐队周五上午在台北101快闪表演，而这也是他们这次在台湾的首场演出。手拉手大合唱，喜悦气氛感染现场的台湾观众。西园高校行进乐队101前快闪三首日文歌曲，包括《青雨下》、《我最强》和摇摆不定的《罗曼蒂克》。西园高校行进乐队在日本全国行进乐队大赛中夺下五次第一名，2022年更在音乐界的奥林匹克荷兰 WMC 世界音乐大赛拿下冠军，而这次受邀来台参加台湾2024总统府音乐会，周五下午也和世新大学啦啦队进行首次彩排。不仅是双方交换见面礼，展现台日友谊，彩排后两校学生更收到来自总统赖清德赠送的珍珠奶茶，也能见到笑容堆满日本学生的脸上。新唐人亚太电视陈辉模曾新敏台湾台北报道。